现在最主要的症状是什么呀？最主要就是早上起来咳嗽脸痰，痰多不多？痰多，什么颜色的痰啊？白色的。另外呢，就是说有气短是吧？走路气短吗？气短不能干活，走路也气短。哦，肚子胀是吗？肚子胀，吃点东西肚子就胀得不行。大便怎么样啊？大便好了。大便成型吗？不行了。一天几次啊？一天一次。现在还抽烟吗？没烟了。别抽了啊！晚上还起夜是吧？小便多是吧？那您睡觉前喝水吗？喝。睡觉前喝水多不多？就是个2杯水。哦，睡觉前喝水的话，晚上肯定起夜多啊，这是肯定的，是吧？食欲怎么样啊？食欲不好，一天吃的不多。不饿是吗？身上有劲儿吗？没劲。乏力。还有什么其他的症状吗？晚上睡觉嗓子有点呵拉丝了。打呼噜不打呼噜啊？不打呼噜。白天嗓子里不呼呼响是吧？白天早上起来呼呼有。主要就是心慌气短，但是不能干活。两个脚肿不肿啊？不肿。没有慢性病史是吗？我对过甲亢。现在好了吧？甲功能没问题了是吧？甲亢。怕热呀什么之类的没有吧？没有，那没有了。那你最后一次化验甲功是什么时候化验的呀？几年了都。最近没化验过是吧？没有。睡觉还行吧？睡觉好着嘞。平常喜欢吃热的还是喜欢吃凉的？喜欢吃凉的，就是凉的往里吃肚子就胀得不行。吃凉的不行哈。我看一看舌苔，边有齿痕，苔白腻哈。别吃冰镇的东西啊，别吃凉的啊。那我在医院做了个核磁，就是买箱子7块钱空气中。对，所以说你得别再抽烟了啊，把烟戒了吧啊，抽的话这肺气肿越来越重了啊。